台语文千万字，逐工要跟大家做伙来拜一日。今仔日高中以下学生囡仔正式开学，一寡学校可能会请学生囡仔伫咧运动场集会，做伙来讲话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日，咱做伙来看到这个读做集第八条，集合的集，就是叫人活来，咱讲集会，则佫有集齐、召集。若是卡散去的物件捡活来，捡做伙，咱讲收集。另外，算册或者是算节目、戏剧的单位，咱讲第一集、第二集，带大家做伙来小解两个词。头一个，咱读做集会，也就是组织开会；第二个词，读做集合，也就是组织做伙，嘛会当讲是集中、汇合、汇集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夹做伙。譬如讲，明仔载小少要去台中集会，咱先约伫车头集合，再搁坐游览车做伙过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集提供予大家参考。